这几年我玩过的咖啡机，从几百到上万的机型都有，可以说是资深型咖啡玩家。所以你要问我怎么选咖啡机 ，so easy。像这个粉丝要求非常直白，每天2杯咖啡起，推荐新手懒人用，出品好喝的咖啡机，预算不能太高，需求拿捏。那经过我连夜综合分析，全自动咖啡机对粉丝来说刚好匹配。通过研磨、萃取、功能、清洁、操作多维度测试，我手边这款摩飞全自动咖啡机在2000加价位达到近4000分值，推荐55秒出浓缩，60秒出一杯卡奇诺，真就是你刷牙洗脸的功夫，一杯专业级咖啡就好了，再也不用手忙脚乱赶时间，从容开启每一天。别再研究什么复杂参数了，你看它全彩中文大屏触控，像玩手机一样简单，内置8款菜单，想喝什么点一下就行。今天喝杯美式，明天来杯纯香拿铁，1周7天不重样，在家轻松实现咖啡自由。但也别看它操作简单，内里可是专业级配置，15档研磨度精准调节，助力咖啡充分萃取，双温双萃系统加持，不管是意式浓缩的金杯、奶咖的丝滑浓郁，还是冷萃低压低温的风味需求，都能完美满足。20把高压搭配9把黄金萃取压力，再加上 PID 精准控温，让咖啡的品质始终稳定在线。而且它还是绝对干净的全自动咖啡机，用完一键深度高温清洗管路，要是还不放心，多种模块都能轻松拆下来水洗，完全没有卫生死角。颜值和体积也很能打，就一张 A4 纸的宽度，无论是放在哪里都不占地方，瞬间就能打造一个精致温馨的居家咖啡窖。总的来说，2000加价位入手真的太值了。